是白天吗？对啊，已经早上9点了。真的哎。诶，怎么天空还是黑色的？窗户外头明明应该是早上9点的天色，却暗得跟深夜一样。没有太阳的日子，人们害怕也难以想象。爸爸，爸爸，怎么太阳还不快出来呢？现在早上了吗？早上了。看一下时钟吧。9点了呢。哎，天真的是黑的哎，难不成今天太阳罢工了？很像是哎，因为太阳都没有出来。那怎么办？今天早上太阳没有出现，我们人现在在豆浆店外头，时间已经来到早上9点多钟了。可以看到门口呢有一些排队的人潮，准备要买早餐来上班上课吃。好，不过呢很奇怪的是，大家都在问，天色还是这么的暗，太阳没有出现在地平面上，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人们的生活因此大乱。从古至今，人类就怕提供能源的太阳会消失。古代中南美洲的阿兹特克人认为，人的心脏就是太阳的燃料。要剖心祭拜太阳神，才能让太阳持续燃烧，就怕失去光和热的世界会发生在太阳耗尽能源的那一天。太阳中间，它点燃了氢的核子反应，这些能量呢，让气体跑很快，产生了一股支撑的力量呢。这时候，支撑向上的力量、向外的力量，跟原来向内、向下的万有引力呢，达到了平衡。我这张纸呢，就能够维持一个稳定的状态。一旦中间的核子燃料用完了以后，太阳失去了支撑的力量，就万有引力就把星体又拉回去。核心的能量来源就是核融合反应。如果把我手上的保利龙球当作氢原子来比拟，当氢原子碰撞，就会结合成一个氦原子，释放能量，从太阳诞生到现在。起初，太阳诞生自一大团混杂着尘埃的分子云，万有引力让云气逐渐收缩凝聚，密度越来越高。当核心温度到达1500万度，这时候核融合反应被点燃，有如氢弹爆炸，太阳于是诞生了。太阳诞生后，靠着核融合反应持续燃烧氢原子。如今跟诞生的时候相比，不止氢原子比例变少，光度更亮，反映出太阳不再那么年轻。究竟现在的太阳有多老？有什么线索可据？陨石里面又有一种特殊的包裹体，我们叫它做钙铝包裹体。从它的绝对年纪，我们可以知道它是太阳系最老的固体，到现在为止还没有发现比它更老的固体。所以呢，我们就对于做研究陨石人来说，这个东西就等于是太阳系的年纪。这片从太空中冷却下来的小火成岩，叫球粒陨石，放在显微镜底下观察，在这块钙铝包裹体上的球粒比米粒还小。由于它在太阳成型到诞生的胚胎时期就形成，因此知道它的年纪，距离揭开太阳的年龄就不远了。我们从钙铝包裹体的定年，我们知道它的年纪是45亿6780万年的这个年纪，我们可能最多再往回加个100-200万年，这可能就代表了太阳的真正形成的时间。穿越时空，至今存在了至少45亿年的太阳，还能够燃烧多久呢？我们相信它还可以再活还可以发光发热稳定的再活50亿年。我们相信它中间还有一半在氢。
根据跟太阳质量一样大的恒星演化来推论，得知目前太阳已经步入中年，等到核心的氢原料用完，就会被氦原子填满，接着往内缩变热，外层则被变热的多余能量向外推而膨胀，表面变得更红。到这个时候，太阳已经接近生命末期，变成红巨星阶段。过去人类形容这样濒死的恒星忽明忽暗，就像是恶魔的眼睛。我们现在的绿光镭射所指的就是我们美杜莎的眼睛，俗称叫做恶魔之眼。位在英仙座附近就有一颗忽明忽暗的恒星濒临死亡。过去古人无法理解，传出神话故事，认为这是不祥的征兆。我们的美杜莎，她一开始是一位非常美丽的少女，那只是呢，因为她跟那个智慧女神雅典娜在比较她的美貌，那后来雅典娜呢，她一气之下就把我们的美杜莎她的头发呢变成一个毒蛇的样子，然后呢把它变成一个非常丑陋的怪物，而且并且对她下一个诅咒，所以任何人看到她的眼睛就会变成石像。当光度不稳，就是恒星死亡的前奏。过去科学家更发现，要是一个比太阳质量大了8倍的恒星死亡，核心整个塌缩，外层冲撞核心并反弹，就会成为超新星爆炸。超新星爆发释放很多能量，太阳这一块云，所以它里面好像有一些特殊的成分，好像可能当年有超新星爆发了以后，这个物质啊洒到我们这团云里面，那我们这团云呢做出来了太阳，做出来了地球。虽然超新星爆炸创造许多物质和生命，但如果发生在地球附近，强大的能量恐怕会摧毁地球1半的臭氧层，让人类得到皮肤癌的机会大增。科学家甚至推估，地球最早一次的生物大灭绝就是超新星爆炸造成的。所幸离地球很近的太阳不会走向超新星爆炸的命运。未来太阳会持续变大变亮，走向濒死的红巨星阶段。这时候的地球，如果还有人类居住的话，会是什么样的世界呢？